每集一个小故事，欢迎收看《惊奇一世1984》第七集第三集呀。这一天，地产老板亨利刚吃完饭，就接到前妻莎拉打来的电话。听着莎拉说着撩拨的骚话，亨利也赶紧划开距离，快别说了行吗？那什么佣人，您忙您的。把佣人支开，亨利继续补充，莎拉你这越过线了，我跟你说了白天不要打过来的。那我不打难道我直接去找媒体说吗？你差不多得了，已经勒索我很久了。说着强硬的话，亨利还是表示下午我会让司机把钱给你送过去的。说完也就挂了电话。回到房间，佣人也是跟自己的丈夫威廉聊聊，威廉同时也就是亨利的司机啊。我感觉主人亨利真能忍呀，这不刚刚那前妻莎拉又打电话过来要钱了。威廉听后，哦，又是莎拉打来的呀，我稍微算一下，那莎拉用这个婚外情当借口已经敲诈勒索2年了吧，一个月2000美金的话，我靠，这简直就是提前退休了呀。坐下来老婆也要好好掰扯一下，威廉既然你提到了，那我们那个退休计划什么时候该重视一下呀，反正在这里坐下去还是这样子，我们不如提前跟亨利说一下，结一下工资回去把表弟的农场给包了，也提前退休嘛，再等几年还不如现在就提前做决定。看着老婆拿着表弟农场的照片，威廉也有些犯难，我们那点钱哪够呀。正说着电话声响起，拿起来一接，又是主人亨利给的任务，就是把现金信封送给前妻莎拉呀。起身穿着衣服，老婆也轻声细语的再说一遍，早晚都要退休的，你就直接跟亨利说我们辞职了，我们早点回乡下吧。想想老婆说的也是对的，答应后来到亨利的房间，接过现金的信封，接着话，还是老地方老公寓是吧。对的，威廉，谢谢你帮我保密，没有让我老婆知道这个事儿。那什么，老板，我支支吾吾的，威廉还是想把跟老婆辞职的事儿提前跟亨利打个招呼。亨利见状，你有什么事儿也先别说了，这个钱你先给莎拉送过去，别等一下晚了，很麻烦的。想想实际也不对，话噎回去，开着车，威廉就先来到了莎拉的公寓。可是，一开门，一个突发的情况来了，只见莎拉倒在地上，左脚的高跟鞋脱离在旁边，身体呈现一个 S 形状，旁边还有掉落的珠宝、灯具、花盆等等，很显然像一个案发现场啊。站在门口没动，脑袋飞速的运转，这现金也别交了，赶紧关上门。威廉就开车返回到豪宅，把情况跟亨利复述了一遍。怎么回事啊，威廉，莎拉没有收钱吗？没法收啊，主人，我一开门莎拉就倒在地上，应该是跟什么人打斗之后挂掉了。听到这话震惊了一下，亨利也反问，你确定莎拉一个人在公寓是吧？是的，我当时去的时候周围也没什么人。亨利也开始推测，那现在是下午5点多了，莎拉是3个小时前打电话给我的，我让你送钱，你来回折腾了2个小时，那估计是下午2点到5点之间莎拉在公寓遇害的。威廉，你确定没跟其他人讲过这个事儿是吧？绝对没有啊，先生，我直接开车就回来了，慌慌张张的。威廉，你干得很棒。这样吧，威廉，你把那两个合伙人麦克跟雷迪帮我叫过来吧。好的，我现在就去安排。很快半小时后，麦克跟雷迪得到通知就赶到了亨利的家。进屋麦克也反问，老伙计把我们俩叫过来又是什么投资项目啊？那什么，威廉，你把门关上吧。没有任何客套，亨利就直入主题，刚刚1个多小时前威廉去到莎拉的公寓，莎拉倒在地上挂掉了。威廉接着话复述了一遍，证实亨利的说法。麦克、雷迪两人听后先是惊讶，然后就开始反问，这跟我们俩有什么关系啊？亨利也烦了，哎呦，都别装了行吗？还要我说的再直接一点吗？你们俩都是莎拉的情人，我知道这个情况的，我们三个都是被莎拉一直勒索敲诈嘛，每个月固定给莎拉一点钱，你们俩跟莎拉玩的次数最多了，现在莎拉挂了有什么好装的？听到这话，麦克推演着也有些紧张了，我坦白讲，我确实跟莎拉有一腿啊，但是我真的没有找杀手，也没有做掉莎拉呀。莎拉下午2点到5点遇害的是吧？哎呦，当时我一个人在郊区开着车呢，闲逛，那这个也没有不在场证明呀。雷迪也反驳，那你麻烦了，你没有不在场证明的，警察到时候怀疑的呀。那你呢，亨利？哦，我就在家里待着呀，接到电话我就让威廉去赶紧把钱送过去了嘛，我更没有嫌疑了。麦克也听明白了亨利的意思，老哥哥，我明白这个事儿了，我们三个虽然都没做是吧，但是警察一介入，那市政府几个领导班子都是我们的敌人嘛，他们会把这个脏水用媒体往我们身上泼的呀，我们名声就毁了。亨利也很赞同麦克，你说出了我的意思，所以我把你们俩叫过来呀，但现在麻烦的点就是可能明天呢警察发现了，他们就要开始泼脏水了，警察这边一定会查我们跟莎拉还保持着某种关系，那现在怎么办呢？雷迪也反问。怎么办呢？我意思就是我们三个口径一致，首先不知道莎拉挂掉的事情，其次也不要承认跟莎拉有任何
关系。亨利正说着上前一步，威廉有话要说了，打扰一下哦，主人，我也想讲讲我的想法跟计划。你的计划有什么好说的，你就是个司机，你别着急啊，让他说完。是这样的，三位，我不知道三位有没有兴趣让我跟我老婆提前退休买我表弟的地。不是，你能不要演讲了行吗？直接说行吗？我没有演讲，我意思我直接担这个责任，直接让法律审判我嘛，我就说是我杀害了莎拉。一听这话，亨利也觉得不是，威廉你不要搞得这么义气啊，我是认真的先生。你们三位仔细想一想，假设我承认是我进到公寓跟莎拉发生了肢体冲突，我就说是莎拉先攻击的我，反正这个事儿也没有证人。这个法庭审判过程中，如果是陪审团制度，那陪审团的人有可能同情我的，法官也有可能相信我是正当防卫。反正莎拉的人物侧写上就是一个爱索取的坏女人。好的情况是我直接糊弄过去了，那坏的情况就是我坐个三年牢直接放出来嘛。至于你们三个名声在外，那现在最好的方式就是我来承担这一切吧，何况我还是个目击者呢。话到这里，三位也很懂得起啊。那威廉你是要钱的是吧？是的，要一点点，意思一下就行了。你们每个月给莎拉2000美金，那我这个要的也不多，一次性你们每人给我10000美金的封口费就行了。我从头到尾以后在法庭上都不会提到你们的。亨利听后也微笑着觉得问题不是解决了吗？就按威廉说的好了，我们能信任他的，他几十年的老司机了。点着头，三人也是答应了威廉。次日收拾着行李，老婆也是有些担忧跟不悦，威廉你是不是要的少了，可以多要一点的吗？这表弟的农场买下来满打满算也是30000美金，我们以后拿什么去生活呀？你还得去法院庭审，也不知道是什么结果。而这是一个突发的结局来了，起身从口袋里拿出10万美金递给老婆，威廉也承认了，不用焦虑了老婆，当时我走进公寓勒死莎拉之后，在房间柜子里找到了10万美金，这点钱肯定够我们的退休费了。我靠，看来威廉已经计划了很久啊，真够耐人寻味的。